高雄市夏威夷前日的起司市长伫美浓河河坝船头摆南侧门土船头附近的林木路网，来做头摆土船头历史故事讲解的基地，希望用老师的功法来讲，来保留美浓人的文化记忆。行业用外嘅19項，馬上看到係一通由歐式陽台路屋。屋主嘅老提講，一通接近60年嘅屋嘅，雖然千久冇人使用，但是傳統嘅棚層同陽台狀況還係保持一定好。以前的人啊，迄叫呀吼，迄個都東西有啲愛雙當個空啊啲東西呢，吼，所以這個比較足頭嘅啦。Q 咪吼啊hand讀啊。看起還有個有以前古老的形態樣嘅啦，啊，希望加入一個店咯，來介紹美濃，哦，俾大家全省啊，或者是全世界人了解美濃嘅風情文化安尼啦。美濃河城嘅南側門都上口，它有睇清朝時節開港，係美濃縣民運送塑料、農產品嘅素材。高雄市夏威夷指出，一通路屋同都上口相差無多10公尺。屋背阿彌陀佛紀念碑，見證嘅美濃開莊嘅人文歷史。永安路也咧，畢竟係美濃第一街，也係最市中心嘅所在。我哋更也有特色嘅路網整理好來，啊，本人歸來，嚇，啊人來到也咧有歷史現場嘅一種空間，因為佢有歷史感，我佢有人嘅面試，唔會硬教。高雄市夏威夷表示，總經費700萬元嘅路屋修整計劃，預計喺明年8月份來完工。也通睇都順後新嘅路屋，馬將會成為公路嘅歷史故事嘅素材，到時節還會引進文創業者來開店，增加路嘅發力。客家新聞整份自貢報道。